你好，我是米安。台湾观光医疗发展协会今天在台中市举办会员大会以及里监事会，选出维新医疗集团徐景琦院长担任理事长，一起为台湾的观光医疗发展而努力。台湾的医疗跟观光水准相当高，以往也吸引许多国内外的观光客来台湾进行观光医疗活动。虽然因为疫情的关系，目前国外的观光客已经非常少，但是已经成立15年的台湾观光医疗发展协会，2021年5月3号，除了选出了新任理事长徐景琦之外，也宣誓要加强观光医疗的相关活动，带动国内外旅游事业发展，协助政府行销观光产业，争取超过600亿以上的商机。在协会方面，我们准备的是，因为已经进入数位化的时代，是不是在网站啊，或者其他电子数位化的互相联络，然后跟让全世界的外国人好了，他都能够跟我们协会来联络，那由我们协会来做一个协调的动作，让他可以在台湾接受好的医疗，也可以玩得非常的尽兴。台湾观光医疗发展协会这次在台中市维新医院建国院区举办第三届会员大会跟里监事会，有来自全台湾各地医疗跟观光产业的100多名领导人参加。新任的理事长也是台湾精神科的权威名医徐景琦说，台湾疫情控制得相当不错，全世界的疫情也预估会在半年到一年后结束。他就任理事长之后，会针对五大项医疗观光产业全力打拼。台湾它的牙科牙医师的水准非常的高，而且消费也比较相对低很多。第二个也被提出来，就是温泉养生呐、啊。那第三个最近比较发展的最快的，就是有关高端医疗方面的。还有两个方向也被提出来，一个是这个医美的这个产业哈、也非常的著名的。另外一个方向呢，就是有关这个长照方面的。幽默风趣、医术高明的徐景琦，目前是维新医疗集团的实际负责人，拥有台湾最多的精神患者病床。他强调，观光医疗发展协会将来要加强网络宣传，设立中英日三国语言的官网，也会带领协会干部拜会政府相关部门，希望结合产官学界一起提升医疗品质，打造台湾观光医疗的经济奇迹。记者陈绵绵、陈文旭、罗雅文，台中报道。